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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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今天是我们很多新生是第一次上课，那么作为这个进入研究所的学习，在我们这个未来几年的学习中，这将是一个新的开始。那这个开始呢，如何把这个头开好？其实我想对于大家来说是非常重要。学习佛法不同于学习世间上的学问，也不同于我们现在佛教界有许多人已经形成了一些这些麻木的无效的修学方式。如何能够让我们这个佛法的学习，如何才能够更有效？我想呢，就是对大家而言，就是我们需要有一种正确的态度和正确的学习的方法，都是非常的重要。从这个态度上来说，就像这个道次第呀，一开头就讲到了这个要离开三种过，要具备六种想，要离开这些三种过。这个三种过是什么呢？就是福气、垢气、漏气。所谓这个福气，就是这个心不在焉，不用心闻法。垢气就是自己的这个内心里存有太多的我执我见，所以这个法进入你的内心的时候会变味的。漏气就是你听闻了这个法之后不能做进一步的闻思，听过了就像耳边风一样，
像风过竹林，吹过来，就吹过来。这个三种现象啊，就是还是蛮重要的，对这个三种现象的认识。因为有不少人学法，都会存在这或多或少的，都会存在这些现象。这个三种气，福气、漏气、垢气，这个气，这个气的这个形容啊，我觉得非常的好，就是首先就是要把我们当做是一个器皿，哎，我们这个五蕴啊，其实也就是一个我们生命的这个载体，我们的生命体。这个生命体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生命体呢？是一个有漏的。什么叫有漏？有漏，也就是有缺陷，有缺陷。它的缺陷到底表现在哪里呢？它的缺陷就是表现在于我们这样的一个器皿，它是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形成了我们这样的一个无印的、有漏的这样的一个生命体。这个佛法讲，这个有漏皆苦啊，有漏皆苦。为什么说有漏皆苦呢？原因是因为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的生命，它会不断的制造痛苦，那也就是它是一台不断制造痛苦的永动机，以迷惑和烦恼为基础的生命，它就是一台制造烦恼的永动机。只要我们有迷惑，有烦恼，那么我们的生死和轮回就没有止息的时候，这是我们需要看到的是，我们当下生命的现状。如果我们了解到，我们是这样的一种生命的现状，那么我们想不想，要不要改造生命呢？我们要不要去改造这个生命？那学佛，事实上呢，就是要帮助我们来改造这样的一个生命。那如何才能够通过学习佛法来完成这个生命的改造呢？那就是首先我们需要把我们的这个从原有的这个漏气变成法气，因为这个改造是靠什么去改造？靠什么去改造我们的生命？改造呢，
就是要靠佛法，靠接受佛法，才能完成我们生命的改造。那如何能够让这个纯净的佛法进入到我们的心相系中？这就势必呢，我们需要具备正确的文法的态度，也就是要避免这个三种现象，避免福气、垢气和漏气，要避免这个三种现象。如果我们不能避免这个三种现象的话，我们即便学了这个，我们听了再多的课，事实上是没有用的。我们现在这个佛学院的这个教学啊，很多地方的佛学院的教学啊，这个效果不是很理想。佛学院的学习效果不是很理想。不理想的原因究竟在哪里呢？就在于这个佛学院的学生在这个学习的态度和学习的方法上是有问题的，在这个学习态度上，他可能会比较偏向于把它当做是一种这个知识来学习，那在学习的过程中，就是有很多这些学员啊，或者是不用心啊，或者是法不入心啊，或者当做知识来学习啊，或者学的时间长了，留于一些闲谈，留于一些说法，这个是一个很普遍的现象，甚至最后对这个法就没有感觉了，就对这些法义啊就没有感觉了，所以上课啊，它就会成为一种应付，没有。就是对这个学习法，没有一种发自内心的一种欢喜和渴求，那就是主要还是因为没有能够这个真正的意识到这个法对我们生命的这个重要意义。同时呢，也因为缺乏对这个法的使用，就是没有使用。虽然在不断的在学，但是我们没有去使用，没有去使用的结果就会怎么样呢？就会是没有能够从这个法中啊得到利益。尝到甜头，所以学的时间长了，就会越来越没有感觉了，越来越没有感觉了。所以学习佛法呢，是这个需要有正确的动机，需要有正确的方法。所谓需要有正确的动机，那也就是说，有一个非常平常的问题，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学法？我们为什么要学佛？
或者说我们为什么要出家？这个问题看似很普通的问题，其实呢，也是一个非常基本的问题。当然，我们说到每个人，我们说到这个为什么要学佛啊，为什么要出家，也可能每个人的认识会不一样。就像我们说，每个人学佛，你看很多人到寺庙烧香啊、拜拜呀、啊，其实他们的花心是有这个动机啊，是有问题的，并不是十分的正确，并不是十分的有深度。那对这个问题的认识，其实它还是需要基于对人生的思考。我们人生有什么重大的问题，需要通过学习佛法来解决。还有呢，就是佛法究竟对我们每个人而言，它究竟意味着什么？它究竟意味着什么？我们为什么要学佛？为什么要出家？其实这个问题对刚刚学佛的人需要追究，对学佛几十年的人其实一样，他也是需要追究的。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学佛时间长了，也可能他的目标啊，不知不觉的就会偏离掉了。比如刚开始学佛，刚开始出家的时候，我们是为了解脱，慢慢时间长了，可能就变成过日子了。甚至追名逐利，也就是说你刚刚出家的时候是从发心，是从出离心，但是呢，因为这种出离心得不到强有力的支持，久而久之啊，你的心又回到了贪嗔痴的轨道，又回到了轮回的轨道。其实呢，这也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所以我们经常问一问自己，我为什么要学佛？我为什么要出家？就是这样的一个追问，它可以帮助我们重新去认识学佛的意义究竟在哪里，出家的意义究竟在哪里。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就可以帮助我们调整我们的用心。所以就是我们需要这个，就是需要去追问，就是我们学佛的意义，出家的动机。那关于这个动机的这个问题呢，就是《道次第》里面讲到了六种想，这个六种想啊，这个六种想也是非常的重要。这个六种想，其中最关键的是，就是病者想。病者想，就是要把我们自己当成一个轮回的重病患者。
我们是一个充满着贪嗔痴的重病患者。当我们说到这个贪嗔痴的时候啊，也可能我们觉得这个只是一个三个字嘛，贪嗔痴嘛，经常都在听说的，甚至我们听了已经没有感觉了。但是我发现这个佛陀啊，真是很有智慧，真是很有智慧。他把我们这个凡夫的整个生命的现象、生命的状态，就是用了这么三个字把它概括无疑。你们可能没有意识到这个三个字的分量，这个三个字就是贪嗔痴。其实我们这个整个世界，轮回的世界，就是由贪嗔痴主导。每个人都是活在不同的贪着里边。每个人都有不同的贪着。然后贪着的原因就是因为，根源就是因为吃。吃，所谓的吃，那就是看不清楚自己。看不清楚这个世界，因为无明嘛，痴嘛，所以使得我们每一个人都看不清楚自己，看不清楚世界，所以就会对自己和对这个世界产生一种错误的认定和执着。错误的认定，比如说把不是我当作是我，不真实的东西当作是真实的。其实这个也是一种痴，痴就是一种从看不清楚，然后到产生一种认识上的错误，就是我们对这个世界，包括对我们自己的生命，生命就是生命，自古以来人们就认为生命就是一团迷惑，搞不清楚，生命到底怎么回事？然后我们看到的世界是通过我们自己的这个认识系统去看世界，所以我们看到的世界啊，事实上只是呈现在我们认识上的世界。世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其实我们根本就不懂。所以这个都是吃的问题。吃就是包含两个方面，一个是就是我们看不清楚。然后第二个呢，就会产生错误的认识，然后在这个错误的认识的基础上，然后就会产生贪着。这个贪啊，这个贪对我们的生命的影响太大了。我们要好好去研究一下这个贪着，所有的情绪的产生，所有的负面情绪的产生，都是跟贪有关系。我们现在的人说什么焦虑啊、恐惧啊、没有安全感啊、孤独啊，这个各种各样的情绪，包括幸福，就是各种我们人间的各种情绪的产生，各种情绪的产生都是跟贪有关系的。当然每个人他的这个贪的内容不一样，所以呢由此他引发的情绪多少也会，其实情绪总体上还是比较相通的，但是也有所不同。但是我们所有的这些情绪，它一定都会因为某一件事情，所有的烦恼一定都是因为某一个事情引起的。
因为某一个事情引起的，包括嗔恨心也是跟贪有关系的，嗔也是跟贪有关系，贪嗔痴，所以贪嗔痴就是主导着我们这个世界。我们这个世界就是贪嗔痴的舞台，我们每一个生命是什么？其实就是贪嗔痴的傀儡，是贪嗔痴的傀儡。所以佛教把这个贪嗔痴称为三毒。这个三毒呢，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说，就是三种病毒，就是我们的生命从无始以来一直都被这个三种病毒所感染，就是事实上我们是活在一种病的状态，不是活在一种健康的状态。就是我们的生命其实有两种状态，一种是病的状态，一种是健康的状态。健康的状态就是把病治好了嘛，没病了嘛，没病就是健康的状态。没病，那就意味着我们已经消除了我们生命中的三毒，三种病毒引发的各种各样的疾病，生死的疾病，轮回的疾病，以及各种烦恼的疾病，我们已经彻底的把它治疗了，那么我们才能够成为一个这个实际意义上的一个健康的人。那佛菩萨呢，阿罗汉呢，这些圣者们，他们就是真正意义上的健康的人。所以佛法我们讲断烦恼，断惑正真，断惑正真，断惑断的是什么？其实正的就是断的就是贪嗔痴。就是我们需要深刻的意识到，我们是生死轮回中的重病患者，我们每个人都被贪嗔痴三种病毒所感染。这样的一个认识，我觉得是非常的重要，是非常的重要。那我们学佛的意义是什么？学佛的意义就是要治疗，其实就是要治疗，修行就是一种治疗，就是一种治疗。其实涅槃就是一种权益，就是我们并完成权益的。所以涅槃就是熄灭，就是灭度，灭，这个灭不是什么都没的，这个灭就是把这个病给灭的，把这个贪嗔痴这个三种病毒，以及由这个病毒所制造的各种疾病都彻底的灭除了。我们佛教讲的解脱，这个解脱它也是针对着这个三毒而言。所谓的解脱呢，就是从这个贪嗔痴
三种病毒里边解脱出来、解除的，因为我们被这个三种病毒啊，困扰、缠缚，那么我们现在通过修行，从这个三种病毒里边，把这个三种病毒已经彻底解除了，那就是解脱。所以解脱，它并不是一句空洞的话，它是解除什么？解脱就是其实解除，解除什么？解除的还是贪嗔痴的病毒。所以我们讲到这个六种想里边，那就是我们要这个，就是我们要把自己当作是一个重病患者。我们通过这个学习佛法，通过修行，这个佛法就是药，修行就是治疗。这个老师，他就是属于这个看护医生，那治病要有医生，要有药，要有一个治疗的疗程，就是我们需要深刻的意识到自己存在的问题，这是我们学佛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所以我们最近在社会上在弘法的过程中，我们在弘法的过程中，我们需要经常觉得需要做的有一件事情，就是去启发大家。我说现在的社会也需要启蒙，我希望有一个启蒙运动，就是现在的社会啊，很多人他也需要通过启蒙，因为很多人他的整个生活，他关注的就是事业啊、金钱啊，这个享受啊，这个享受欲望啊，享受物质财富啊，除此之外，他不知道人生还有什么问题，人生还有什么重要的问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就是我们需要去启发他们，其实人生有生活的问题，生活要解决的问题，其实还有信仰要解决的问题，也就是人生始终它存在一些永恒性的追问，比如对自我的认识，生命的意义，这个生命的归宿，以及这个就是一个生命怎么样才能没有烦恼等等，就是这些问题啊，是需要启发他们去思考。那么同样的，作为出家人来说，我们也是需要，我们要经常要去思考我们生命存在的问题，我们需要思考我们生命存在的问题。我们只有意识到我们生命中存在的这样的一种重大的问题，那么我们才会有一种迫切的需要治疗的这个愿望、想法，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样的一个认识，是我们能否正确学佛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比如说，我们讲到很多普通人学佛，像阿婆阿妈，他们可能就是觉得保保平安，这就是学佛要解决的问题。我们再看，有很多的学者，
他可能觉得我从这里发现一些问题，搞出两篇论文出来，到了时候呢可以评职称，还可以赚稿费，还可以到什么地方去参加一个学术会议呀，吃喝玩乐一通。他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学佛啊，这个就是对他们来说，这就是学佛的意义。有很多学者，他们学佛几十年，从来没有把佛法跟自己的人生发生过连结。他甚至觉得，如果跟自己的人生发生连结的，好像这个研究就不客观了。他们有一些这样的比较莫名其妙的一些想法。就是，那我们大家呢，学习，我们很有可能也会落入一种，就是为了学知识而学知识，学完之后给别人讲一讲，就是我们究竟为什么而学？为什么而学？因为你为什么而学？你在学习的过程中，你的学习的方法就会不一样，学习的方法就会不一样。如果你为了解决自己生命的问题，你是基于对人生的思考，基于对人生的困惑来学习佛法，那么你在学习的过程中始终就想着如何运用佛法来解决我的生命问题，你所有的学习都会跟自己发生连结，你会把它跟它联系起来。我现在学的东西到底跟我有什么用？我现在学的东西到底能为我解决什么问题？我现在学习的内容究竟可以帮助我看清楚哪些问题？如果简单的说，我们所有的对佛法的学习啊，事实上就是帮助我们佛法的智慧，就是帮助我们更好的去了解自己。通过了解自己，到对完成生命的改变、改造。我们了解自己，改造自己，事实上呢，是帮助我们未来在弘法的过程中更好的去了解别人，改造别人，帮助别人这个修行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前提。因为生命虽然说每个人的存在是千差万别的，但是生命其实它是有共同的原理，共同的规律。比如说这个每个生命都不外乎是，每个凡夫的生命都不外乎是贪嗔痴的表现。那可能有的人贪吃，有的人可能贪穿，有的人可能贪的是家庭，有的人可能贪的是感情，有的人可能贪的是衣服，有的人可能贪的是房子，贪的内容是不一样，但是贪的心理其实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只要通过佛法的学习，我们通过对自己的认识的过程中，我们掌握的人生的这些基本的原理、基本的心理因素，事实上我们对这个世界的了解会变得很容易的。所以我在这个弘法的过程中，就是我讲的很多东西很多人都能对得上号，好像他们都觉得啊，这个讲的好像就是我的问题。但事实上是因为生命的共同性，生命是有它的共同性的。就是所以我们需要这个
去需要通过需要去了解，这个生命存在的问题，我们需要深刻的意识到我们生命存在的这些困惑，我们需要解决这些困惑，所以我们到这里来学习。在我们未来学习的过程中，事实上就是完成生命改造的一个过程。学习，有的人说学习是学习，修行是修行，学习不是修行，对不对呀？这个也对也不对，就是看你怎么学习。你把它当作单纯的知识性的学习，或者说学者性的学习，当然学习就不是修行了。我们现在佛教界的这个修学啊，修跟学，这个有存在一个非常普遍的弊端。比如说，修行的人，他会有很多修行的人，他可能没有见地，就是没有缺乏一个正见指导，他会流于一种比较机械的形式，比如我要念多少经啊，我要拜多少佛啊，我要磕多少个大头啊，就是比较偏向于那种盲修瞎练，盲修瞎练。其实真正的修行是一种用心，它不是一种形式。真正的修行是离不开见地，要一个见地，要有正确的用心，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没有见地，缺乏正确的用心，那是机械运动，盲修瞎练。其实如果你有见地，你懂得正确的用心，什么不是修行啊？吃饭也是修行，走路也是修行，吃喝拉撒都是修行，不是一定要坐在那里念经才是修行。当然念经也是重要的修行的一部分。我们古代的禅师们讲呢，搬柴运水无非是道，就是如果你具备见地，具备正确的用心，随时随地都可以是修行。那还有一种人呢，就是这个，就是学习。这个学习呢，对佛法的学习，偏向于理论性的学习，知识性的学习，不能把它转化成正念，不能把它转化成自己的观念，不能用它来指导修行。虽然学得多，但是用不起来。所以我们讲到了现在佛教界呢，就是这种学跟修的一种脱节，这种脱节啊，这个很严重。那如何才能够避免这样的一种脱节的现象？所以这个呢，就是需要有正确的学习方法，需要有正确的学习方法。这个正确的学习方法，
那就是我们现在在菩提书院提倡的六个字。我们现在有一个这个菩提书院，可能你们很多新来的这个同学还不知道，我们现在菩提书院这个在全国各地，虽然开办不久，现在差不多也有六七百个学员了。就是当然目前主要还是针对在家居士在学习的，在家居士学习的一个组织。这个菩提书院我给他们提倡的这个学习的态度和方法，对你们来说一样也是实用的。这也是我总结的，长时间以来总结出来的，就是作为我们修学应该要具备的条件。这个态度上六个字是什么？真诚、认真、老实。真诚，要真诚的去面对自己的生命存在的问题，要真诚的面对法，真诚的面对法师。真诚、认真，要认真学啊，这个学法，要认真听，要认真的这个，要认真的思考，要认真的复习，是像我们现在菩提书院学习的内容，虽然是以自学为主，这个自学主要是听我讲的观盘，他们对每一个内容的学习，通常要求他们至少要听三遍，甚至要听，有的听五遍，甚至听更多，跟内容恍惚的听，认真，就是用心的听。只有你真正用心听了，用心的去思考了，你才能听进去啊。如果你们不做思考，你们今天虽然在上课，听听课，你下去不思考，其实这些东西啊，很快就没掉了。印象不深，所以反复的听，反复的思考，这个过程呢，就像把这个种子啊，怎么样种到土地里边去一样，就是如何把这些知识，把这些智慧，真正的，就是进入到你的思维里，变成你的一个观念，变成你思维的一部分。其实这个就是要通过恍惚的文思，恍惚的思考，那这个是离不开认真了。否则的话呢，就像这个种子啊，撒在地上根本就没有埋到土里，撒在地上一阵风吹，就吹走了，就飘走了，所以恍惚的文思是把这个知识变成我们的思维，变成我们的认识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关于这个道理呢，就是在唯识里面讲到的四种行思的修行，思维的修行。在这个道次立论里面讲到的观察修、安住修、观察修，就是用我们的思维来完成这种观念的改变。运用我们的思维来完成这种观念的改变，就是这个思维，这是非常的重要。让大家休息一下啊。